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魏不惑，欢迎大家来到小白医学就会的短视频剪辑课第20节，音效的添加及使用。对于我们短视频来说，好的音效可以提升我们视频画面的高级感和那种氛围的代入感。那么我们该如何添加我们的视频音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视频教程。如何添加音效及使用音效？同样，我们只需要在剪映里点击音频，点击中间这个图标音效，然后我们就能看到一些我们经常听到的音效，比如这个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我们只需要点击右侧的使用，就能将音效添加到里面。然后我们可以再次点击音效，去对它的音量进行调整。支付宝到账100万。或者是选择第二个淡化、淡入，它会自动将前面的音量逐渐的从小到大，中间的这个条代表的是时长，就是从播放的音量从0到你设置的音量中间逐渐增加的时长。而淡出与它正好相反，我们将它调整到3秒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大家听到了吗？这个声音是逐渐的从大到小啊，这也是非常常用的一种淡入淡出的手法。音效里面，我们可以在音效里面选择我们喜欢的音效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些 BGM， 比如婚礼进行曲，或者是一些比较常见的综艺类的搞笑的。同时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星号进行收藏，以后我们在我的收藏里就可以更加快速的使用我们常见的音效了。好，这一课就是关于剪映如何添加音效及使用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好的，看完我们的视频教程之后，我们来回忆一下我们如何添加音效的操作步骤。第一步，在工具栏点击音频；第二步，选择音效；第三步，调节我们音效的系数；第四步，添加完成。以上呢就是关于音效的添加及使用。在下一节课呢，老师会主要为大家介绍第21节的录音的方法。